天秤座下周运势，1月22日到28日。事业运势，金星进入摩羯座会让天秤座的事业运得到很好的提升，特别是在艺术、设计、媒体等领域。狮子座满月会让天秤座更加自信和果断，有决策力和领导力。周六的太阳四分木星和水火合相，会让天秤座在沟通和协调方面有所提升，可以更好的与他人合作。财运方面，金星进入摩羯座会让天秤座在财务方面有所改善，有机会获得新的收入来源。狮子座满月会让天秤座更加注重财务管理，能够做出更明智的决策。周六的水火合相会让天秤座在投资和购买方面更加谨慎，注重价值观和长期利益。爱情运势，金星进入摩羯座会让天秤座的爱情运得到提升，单身的天秤座有机会遇到真爱。狮子座满月也会让天秤座更加热情和开朗，有吸引力。周六的水火合相会让天秤座在亲密关系方面有所提升，注重情感和亲密度。健康运势，金星进入摩羯座会让天秤座的身体状况得到改善，注重身体健康。狮子座满月会让天秤座更加注重锻炼和运动，有助于提高身体素质。周六的水火合相会让天秤座注重平衡和协调，避免过度疲劳。我是静电鱼，关注我，每天都有好运气。